三角点呢？我表哥看一个节目，放一罐可乐的宾馆。三角点。有拍录影还是拍？录影了哈，录影，让他露脸一下。应该以下落来。你行无看啊？我要拍个三角点。有先拍三角点。有。行。后甲加三角点。开公笑啊！香港有没有那个发绿光的那个？那个没关系。我看一下。后来改弄改去就行啦，好喜欢啊！好，谢谢开始录啊。啊，刘丽，你马上去。来，我倒就开回来。有一个主点就开啊，来。我在看咩啊？在长颈鹿嘞。伊嘛要去哩啊，刘丽甲吐一个啦。哦，牛背就对呢。哎，你等下去哎，我都要去抢啊！好不好？来，长颈鹿来一个做，一个做脖子来。耶！这样。然后一个趴下来当树懒，有没有？你一个先下来。再来啊！我一点转背的来。哦，现在趴着。我趴着。这拍给抠丢了。不会了。跑来赶快来打你来。趴来。啊，他的表情啊。对，趴着。好，然后掉树懒知道树懒吗？身体那个外秀手机看看。趴着好，那个我那个。哦，这无拍。来。啊，你来按树懒了。他去我你啦，去过去了。好了。看身来，踢屁股啊！看身来，快点。好好玩。好。我要来哦。到来啊，看这个呀，不要帮我蛋哈。我来，那个美玲他们在这里啊。哦，太好笑了。哎呀，要起来，位置啊，行路了，得啊。那边可以上去啊。没去聊，没爱去。快起来。好了，过来，这样，你看这慢慢的，蓝色有没有？你这一排就在后面有没有？我来看这排啊。等下，不要看到白的啦，我真管白啦。快起来啊！先来旁边，后边你跟头前。行啊。哎，我要白看到白啦，无一朝要扛去哦。美玲，无人告救去。站好了没有？站好就上来这边啦。啊，唔过威力你家呢？OK，他先拍，先搞先翕啦。来，先拍一个，来，先那个过一点，姑娘，那过去一点来。拍的啦。啊，都行到等于尔好咧。你若歹跳就叫我行到等于。